今天吃个鸡腿。老铁，今天先留个关注，谢谢大家。干啥干？你给我一个呗，留一口。有点鸡皮你吃。老铁们，今天先留个关注，谢谢大家。吃个蒜吧。不要，给你个鸡腿，要吗？
还吃吗？吃。大概一个能吃完吗？啊，我不吃皮儿。